蒋老师，我是小乔，敢不敢在线杆4.5米的塘用3.6米钓场回锅鱼？你要是上岸了，我请你吃爱心小蛋糕。小乔，走，出发找小乔去，玩的就是真实，开干！哎，走，找小乔去，跟我约鱼塘边上了。小乔在哪儿呢？这是？蒋老师，我就是小乔。啊，你就是小乔啊！哎呀，你是小乔啊？哎，今天那个啥情况啊？今天这里线杆4.5米无限回锅鱼，你敢不敢用3.6米挑战一下？3.6米挑战一下？那你这不扯呢吗？你这用3.6米钓，人家都4.5米的，我用3.6米钓，那你这不出难题吗？不行，你就不敢钓，啥大事啊？哎，你这说这话，那没有我不敢干的事儿。那走，今天我就3.6米钓，你看我咋钓？看看人家啊，都是站在对面，我还是习惯找个人少的地方，还是找2个养鸡中间吧，我就坐这中间，肯定行，因为这地方肯定不走水。走，咱开饵去，钓这个无限回锅鱼，咱还是用这个黑金泡泡球啊。这泡泡球啊，一定得用个量杯量啊，因为什么？这水比不好掌握。这个是1比0.8的水，我就先开5杯，5杯呢加4杯水，4、5 ，OK， 直接加4杯水啊，先不加药，4 ，OK。这个得吸水大概10分钟左右，所以咱啊先去调个漂，一会儿再来调整状态。今天呢钓这个无限回锅鱼啊，线杆让用3.6米的，咱也别用太硬的杆子，钓一条是一条。用这个蓝耀弓4.5的3.6米的，主线呢1.2，子线呢0.6，浮漂呢我选择一个综合之王的 N17啊。因为这个水呢不是那么太深，也就1竿节左右，我们就准备调个6目，钓个4、5目啊，也别太钝，也别太灵。泡泡球啊，这吸水完了以后，咱得给它排气啊，就是这么压一次呢，给它抖散啊，抖散以后呢，然后再压，大概压个5、6次。我们看一下啊，80%沉底，20%上浮，就几粒上浮啊，80%沉底。这个时候我们再加药，为什么后加药呢？像这种无限回锅鱼啊，一入水以后，药呢味型呢把这个鱼呢诱过来，然后这里面的味型就淡了，这样的话适口性更强啊。咱就加咱这个中药酒，加个10来滴吧，别加太多，因为像这种特别滑的无限回锅鱼啊，它这个味型呢不能太大，但是你没有味儿呢也不行。再加这个梅根枣仁，加个1/3盖左右 ，OK。这5杯饵料啊，咱有点味型，但是味型不宜过大啊。像这种鱼特别滑，这味型呢一定得控制好，没有也不行，但是大了也不行，刚刚能闻到就行。好了，那这个时候啊，加点蜘蛛丝给它连接一下，给它搅拌匀了。说这个鱼已经很滑了，所以呢，咱直接加点粘粉给它拢一下啊。这个福气黏黏的话，表面上给它撒上一层，拌一下，增加点粘度。OK。开干！这无限回锅鱼啊，开竿啊不用做窝，直接就把饵料稍微搓得大点，直接着底就行。因为窝点里头的鱼啊，可能前面几竿呢还比较生，所以呢咱就搓2个稍微大一点的饵料，直接开钓。出发吧，伟大的钓手！找着底了，5目，5目我们刚开始啊，稍微钓灵一点，往下一点，钓个3、4目，鱼来多了再推漂。今天这3.6米的竿难度挺大呀，别人都是4.5米，先凑频率吧，把鱼先堆过来。有反应了啊，节奏得跟上。来了。我说前面这个口比较生吧，第3竿就中鱼啊，漂亮，小宝贝儿，绝对正口啊。哎呀，钓一条鱼啊，一定要补一竿窝，先别钓。7、8分竿啊，给它扬一竿，这样的话呢，让底下鱼抢食，骗它一下。哎，又来口了啊！别人都是4.5米，咱们3.6米，咱这个窝量啊和频率啊，还要比别人更快一些。这样的话才能把鱼更聚的更多一些。哎，难度加大了，频率就得跟上，鱼聚的越多，口就越猛。来货！好家伙，你这口也挺猛啊！我就说了吧，饵料堆多了，鱼给的口就猛了。给了几个蹭线的口，但是一堆多了以后，你见口就消，肯定得有一个小傻帽上你的当。你就是那个小傻帽，你已经属于我了。下去。哎呀，蹭线来了啊！这口啊有点乱，稍微推点漂，钓钝一点，能多放几口。
放你一口就是了。蹭了2下线，那你也逃不出我的魔掌。上货了你，走你！这鱼挺瘦啊。哎呀呀呀呀，这口都打不着。哎呀，这口打不着。不行，饵料太散了，还得调饵。饵料太散了，还得再加点粘粉，多加一点啊，让它更紧一点，增加粘度。OK， 拿着饵料钓。刚才饵料太散了，这鱼创的厉害。走，来了！哎呦，这调完饵料就好使啊。哎呀，下去一竿就接口，饵料的目标性就变强了，一下它就能找着饵了。就是你个小坏蛋！现在就稳当钓了，底下鱼也来多了，稳当一个一个往上拽。哎呀呀呀呀，这怎么打中就拔河呢？哎呀，这鱼堆多了，下去就来呀，连竿的感觉就是爽。下去。来了，这个大，这个口老漂亮了。这个大，这个3、4斤。哎呀，你可别跑了。哎呀，你这距离我上岸稳一步了。下去吧你。感觉找着了啊，饵料还是一样的，搓大饵，打频率，就是堆。这个钝口肯定是了。哟，你还挺大。哟，还发力了，挺过瘾啊，越钓越过瘾呢。看你还往哪儿跑？你是个精英。来货，鱼，我放，我放你一把，好家伙，这鱼真猛啊！小黑鬼，你劲儿还挺大，这么小劲儿这么大，一般这发黑的鱼劲儿都大。下去，来了，这是海黏竿啊！老过瘾了吧？你要过瘾啊？啊，对。行，我把这条鱼抄上来，你来钓啊。那得给你准备个小点心。小点心呢？好嘞，挺过瘾啊。反正也马上上岸了。哎，全正口。来，你来干。饵料搓大点啊。哎呀，爱心小点心啊，也行，吃蛋糕去。